在一个寂静的夜晚里，正当居民已经沉浸在睡梦中，一头狮子毫无顾忌翻过小区的栅栏，大摇大摆直接跑了进去。由于它步伐轻盈，所以坐在保安室的保安竟然没有发现有猛兽进来。这头狮子一进小区就到处在各个角落里乱窜，此刻的它肯定是属于饥饿的状态，所以不停地在小区里面巡视着，看看哪里有猎物的存在。然而经过一番搜寻，狮子仍然是一个目标都没有发现。现在哪怕是出现一只小小的宠物，可能它都不会放过的。但是空荡荡的小区里最终还是让它失望了，除了满院子的绿植，狮子找不到任何一点可以吃的东西。没办法，它只能原路返回，走向小区门口。而此时坐在保安室的保安仍旧没有察觉到任何异常，他万万都没想到狮子距离他竟不足几米之遥。直到狮子跳出栅栏，发出碰撞的声响，他才终于听到了动静。望向窗外的那一刻，他自己估计都懵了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眼睛出现了幻觉，这也太可怕了吧。